达芬奇检测仪，好的，好的，毛病找见了，2颗稳压器有问题，下把它更换掉。啥问题？你这个按钮控制不了加减档。这儿？对，这2个按钮。让我修就是把这个修的能用了。你现在4个都不能用。有一个加一个减，放到人身上才会有电。之前好多的时候不用放身上也有，它应该是同时就都坏。这也是一个加一个减。这个机子它这个程序块坏了，配不上，想办法给它搞了块主板。现在咱们换到主板试打一下，看能不能好了。拆了。一样来开始装。啥毛病在家里边？插上去它就跳了，就是那种。插上闪了？闪了嘛，它就插到这了嘛。灯也出现杂音了，它下边有个控制主板，供电不足导致这个灯闪。是。主板坏了。修了吧？看没？能不能看见它裂开了？哦，看见了。这个应该是用的过程当中，要么进水，要么受潮老化的多。擦一擦，洗一洗。取消功能触发标准吧，开始，哎，这就对了，这就有功率了，看600瓦吧，3个电流，对的，好了，没问题。好，慢点啊，哎，接着搞这个。充电4G。可以了，能加能减，完全 OK， 准备装机。把它插上一下，好了，没问题，都 OK 了。哇，好爽呀，电的，哒哒哒哒哒哒，哎呀，免费来做个实帕吧。好了，太猛了，这电，搁这吧，完美修复，技术不狠，家电不稳，这是咱们的口号。开上了吧，俩人从哪过来的？25，坏多少钱了？这个准备是孩子中不用啊，结果一插电不能用。呀，我操，还挺复杂这个东西。线不行。机器出来的线呢，设计好的线呢，那线不行，把它管子漏电，你知道吗？不漏电。我操，短路了！这玩意不能修理，你看看，够呛。我跟你说啊，这个漏电什么原因？没问题，底座和这个连接器带着热保护都得换了就好了。这地方积水我已经打理完了，再清洗干净了。不是换了一个热保护，一个限流器，正常了。来给它装起来试试。这也是。好了，正常了，现在不漏电不跳闸了，到温度了。OK， 修复完成。客户拿过个创维小电视，看看啥情况，没有反应，指示灯也不亮。上电，5正25伏，没电，没有电压，关机。达芬奇检测仪，好的，毛病找见了，2颗稳压器有问题，拆下把它更换掉。35伏470，有，再来一个。来4G，
下。亮了没？嘿嘿，完美修复，非常 OK。23伏、60伏、317伏，各方面都标准啊。OK， 下个视频见。电视完美修复，家里的电视机液晶电视有啥毛病，打在评论区，张老师给你们解答。